美国前总统唐纳德·特朗普警告说，中国可能试图夺取对阿富汗巴格拉姆空军基地的控制权，因为它距离其核设施只有1个小时的路程，同时指责拜登总统向塔利班投降。今年中国各地洪涝灾害损失惨重，紧急管理部副部长周学文表示，有560人在洪水中丧生。他在新闻发布会上表示，该国1月至10月期间发生的洪水灾害影响了5890万人的生活。阿塞拜疆总统伊里哈姆·阿里耶夫在舒沙接见了土耳其国防部长呼卢西·阿卡尔及其随行的3军司令。据报道，土耳其防长阿卡尔、总参谋长和各军司令来到阿塞拜疆参加11月8日胜利日庆祝活动。阿富汗塔利班政府在9月宣布临时政府后，首次进行了大规模任命。塔利班发言人穆加希德在向新闻界发表的声明中表示，该国17个省任命了新省长，15个省任命了副省长，10个省任命了警察局长。以色列总理贝内特再次表示拒绝来自美国的一项在耶路撒冷建立领事馆的建议，这将是一个专门为巴勒斯坦服务的美国领事馆。2018年，美国前总统特朗普将美国大使馆迁往耶路撒冷后，美国关闭了在耶路撒冷为巴勒斯坦人服务的外交使团。世界维吾尔代表大会是维吾尔人最大的蚕食组织，将于11月12日至14日在捷克首都布拉格召开第7届大会。据悉，大会和会议将由世界维吾尔代表大会、维吾尔人权与民主中心和捷克非政府组织人权论坛组织。美军走前从阿富汗撤军，有好些头不走的阿富汗家长忍痛在围里把年幼孩子递给另一边的美军，希望给孩子至少一线生机。一名父亲当时也将自己2个月大出生儿交美军照顾，未料竟是2人最后一次见面。孩子至今音信全无，生死未卜。